趁着天好给这批卡特兰苗换个盆。要说这批苗到家时间也真是不短了，都不应该再叫它们苗了，但是实在是长得不好呀。个子小，叶子还破破烂烂的，从盆外面也看不到有什么好根，估计根也不好。这是19年下半年在展会上收的打折苗，上一个夏天某一天又差点被太阳晒死，也就是说这一批打折苗病病歪歪的在我这儿一直没有长好。这个根儿果然不太好。一大一小是2颗，小的这个几乎就没有根儿了。这次我分开种吧，各种一盆。卡特兰换盆有2个比较好的时期，春季和花谢之后。这还有个小芽儿，春季开始长新的芽儿的时候换盆是最好的时间。卡特兰花谢之后通常有1个多月40天的休眠期，如果花谢的时候温度特别的不合适，可以暂时不换盆，等到春季再换。冬季如果养护不好，卡特兰还是挺容易烂根的。不过卡特兰也有一个好处，恢复得很快。这批苗我确实关心的不够，经验也不足，犯了一些错误。首先给它们的盆有点偏大，花小盆大，质料就多，质料多之后透气性不好，保水性也好，不容易干透，这些都不利于卡特兰根系的健康。当然也不是说盆大就一定养的像我这样，精心一点养护也可以把根和叶养好，但开花可能会受到一点影响。盆大它长得舒舒服服的，不利于开花，相对小一点让它觉得有点拥挤的盆反倒更容易开花。所以这次我就找了一个小一点的盆，捡一点之前的石头放在下面。这个石头除了压重，还负责把之前盆里的菌带过来。卡特兰的根系会有自己的共生菌系统，希望带过来的当然是这些好的共生菌。不过这个没法挑选，只能所有的菌一起带过来，还很有可能连虫一起带过来。因为想要把菌带过来嘛，所以不能做杀菌消毒的动作，但是可以做这样一个动作，使劲搓一搓，万一上面有虫啊虫卵没看见，有可能就被搓掉了或者搓死了。根上还沾了一些植料，可以揪下来也可以不揪下来，我选择没有给它们摘下来，主要是怕伤根，因为这个根已经不太好了，不想再伤得更厉害。不过根带过来的这些植料也要仔细检查，免得把虫给带过来。我仔细看过，这棵还好，在植料里没有发现任何虫子。对了，在栽种之前最好看一下它的生长方向，给它生长的那个方向尽量留出一些生长空间。主要就是通过它的那些芽新的芽来判断，也可以看它已经长出来的这些老的假鳞茎，看看它们的排列方向是怎么样的。说实话，我这个盆也不算小，我今后浇水施肥也是要格外的注意，避免烂根。卡特兰一般是在生长旺季的时候多给一点水，而在缓慢生长期和休眠期尽量控水。对，还有一个控水的时期是花芽分化期，这个小的我也种上了。花芽分化期是指花鞘长成之后，接下来它要做的是分化花芽，这个时期呢，适当的给它控水，更有利于花芽分化。这颗叶子看着比刚才那个好，不过根儿还没有刚才那个好呢。花芽分化期控水是为了促进开花，休眠期或者生长缓慢的时期控水是为了避免烂根。这棵的根烂得很严重，看来刚刚过去的这个冬季，也就是它生长缓慢的时期，控水没有做好。现在是春季了，它们已经在长新的小芽儿，希望在接下来的这个生长旺季，它们能够长好。我呢也稍微尽心一些，
换了新盆、新的质料，还有了一个新的环境。卡特兰是多年生的附生植物，原产在美洲的热带。多数的卡特兰是喜欢温暖湿润的环境，所以环境如果有点干燥，在生长旺季可以每天喷水，只要排水量好，浇水也可以很频繁。我们自己在家里养卡特兰，繁殖方式主要是分株繁殖，种子基本上种不出来。我这一批都不需要分株，因为长得不好，还都太小，能勉强把它们都养大就已经很不容易了。换了这一批盆，我还有个发现，虽然有很多的烂根，几乎每一棵都有烂根，但是有虫的不多，只有2盆里头发现了小蜗牛，而且即便是有小蜗牛，数量也不多。这一批卡特兰一直养在户外，上一个夏天蝴蝶兰也曾经短暂的养在户外一段时间，跟卡特兰的环境几乎差不多。那些蝴蝶兰进屋之前例行检查，有一盆算一盆，几乎每一盆里头都有虫，区别就是多点少点，而且还有1-2盆没有处理干净带到室内，冬季不得不又做了处理。看起来虫子有挑食的毛病呀。质料装得很松散，有非常多的空隙。这次换盆主要有这么几个目的，一个是觉得质料用的时间也有点长了，需要换一换，再就是觉得盆有点大，还是给它们换小一点的吧。还有就是要查一下虫，因为在蝴蝶兰里头发现了那么多虫，然后想这些一直在户外应该虫也不少吧。还行。看我们家这小狗，只要我在户外，它就一定不离不弃地跟在身边。我在户外多久，它就跟多久，非常的执着。这些换下来的旧质料我会集中处理一下，挑选一下，看看有哪些还是能用的，挑出来继续用。比方说那些陶粒呀、木炭块呀，都是可以用的。卡特兰换盆大概2年吧，2年左右换一次就差不多。这主要是考虑到共生菌系统，因为每次换完盆，它要重新建立它的共生菌系统，所以太过频繁的换盆就不太好，太打扰它了。对所有的兰花来说，春季都是非常好的换盆的季节，所以最近换盆的工作比较繁重，花了半下午换了这些盆，还有一些后面慢慢换。今儿先到这儿，咱们下期再见。